来自菲律宾的苏西娜，在休假日这天到姐姐莎娜经营的小吃店聚聚，想不到恰巧今日来店的客人源源不绝，苏西娜一直找不到机会与姐姐说上话。苏西娜来台湾时有申请工作签证，便想下场帮姐姐招呼顾客。等一下，我是劳工局的服务人员阿佳。依就业服务法规定，移工除了原本的工作外，不能在其他场所兼职或无偿帮忙，像是自营网拍、自行接单当外送员都是不行的哦。苏西娜好意的帮忙，可能会让姐姐受罚的。移工自行兼差也会被废止原本的聘雇许可，不能继续在台湾工作哦。所以苏西娜还是在一旁帮姐姐加油吧。